岁平安幸福快乐，安康，祝顾宝平平安安健康长大，耶、祝顾宝平安健康长大，耶、祝我们家的青春健康长大，爱你哟。Falling to the floor. Afraid I'll lose myself deep in your eyes. And all at once I'm found in recognize希望他有很宽敞的日子，我们会教导他如何诚信以对，如何待人处事。谢谢大家的莅临。聊香，把抓周开始啦！好，一、二、三，恭喜宝贝第一个得到听诊器。诊器呢，表示我们以后要当一个帅气的医生。二、三，恭喜宝贝第二个抓到是球球。我们以后呢，要当一个帅气的运动美少男。最后一个非常重要的哦。祝酷宝生日快乐，祝宝生日快乐，平安长大，酷宝周岁快乐，耶，祝酷宝平安健康，祝酷宝平平安安健健康康，快快乐乐，祝福宝贝严凯未来要像爸爸一样是个守时守纪律的好宝宝，也要像妈妈一样是个善良体贴的暖男哦。